恼羞成怒，对他动手。两人争执之下，老张为了保命，用尖刀将对方捅死了。按照老张的说辞，他应该是受害者，情急之下出于正当防卫，因此才失手杀了人。但警方却敏锐地发现了不对劲。首先是老张的妻子小马，当警方向他问话时，他全程支支吾吾，有时候还答非所问。当警方询问他是否认识被害人时，小马更是含含糊糊，不肯正面回答。但有一点，夫妻俩的回答十分清晰，那就是被害人就是入室抢劫的劫匪。其次，警方勘查尸体后发现，被害人身上的刀伤多达38处，正常情况下，即使是正当防卫，也不该对人下此狠手吧？38刀怎么看都像是在泄愤。而小马的反应也十分奇怪，当警方询问他案发过程时，他始终含含糊糊，要么就说案发时自己正在楼上打电话，对楼下的情况完全不知道。这种说法看上去没有任何问题，但老张夫妇开门做生意，平时对楼下的